2024总统征召人选白热化，17号将在中常会揭晓名单。党主席朱立伦昨晚分别会见鸿海集团创办人郭台铭与新北市长侯友宜。前立委邱毅在脸书发文指出，虽然朱立伦本来就内定征召侯友宜，却想借由郭台铭来压制侯友宜，并拉抬国民党声势，直指郭台铭是政治门外汉，不懂国民党的操作模式，看似交了漂亮的成绩单，却依旧只是一场假戏。同时也预测征召后的几种剧本中，有很大几率引起郭台铭大反弹，甚至促成郭与民众党主席柯文哲合作。最近党中央放出来的消息是蛮明确的了。第一个就是说，党内的所有内参民调没有一份郭台铭是赢过侯友宜的。立法委员绝大多数也都不支持郭台铭这是第二个状况。所以我觉得啦，昨天的会谈应该还是会以这两项，不管是数据或调查来去跟郭台铭谈。我目前手边的所有状况都对你不利，依照我公正的裁决的话，我就会提名侯友宜。我觉得朱立伦会把这件事情开诚布公的跟郭台铭讲。可在讲的过程中，郭台铭接不接受又是另外一回事嘛。因为郭台铭他自己手上也会有自己的民调公司在长期做民调，而在这样的状况之下，朱立伦所谓的党内滚动式民调没有一份郭台铭领先侯友宜，这郭台铭就不见得会买单的。以郭台铭来说，他接触的一些立委也有都支持他的啊。民进党中常会已经授权给主席来征召总统候选人所以其实实务上连过中常会都不用，朱立伦已经完成了所有的法定程序，其实就是拿出党内的内参民调，包含各个立委的意见来跟郭台铭谈，然后走了一个形式之后，他就可以征召侯友宜了。就在朱郭昨晚夜会将近5小时后，蓝营挺郭派人士原定要求党中央征召郭台铭记者会临时宣布取消，改为约30人受邀至郭台铭家中参叙。挺郭的联电荣誉副董事长薛明志今天晚上本来要宴请国民党中常委，也宣布取消。挺郭派的行动转趋低调，引发外界猜测，可能与朱郭会谈结果有关。郭彰化县议长谢典林中午结束与郭台铭的参叙后表示，挺郭派人士依旧坚信郭台铭被征召的几率高。这个状况我看起来更像暴风雨前的宁静，希望说维持乖宝宝的形象。确定征召侯友宜之前，郭台铭都表现出听从党中央的号令的形象，被朱立伦确定丢包之后，那个时候翻桌会比较有正当性。中常委挺郭的提案已经出来了，所以第一个在体制内的发难，当然就是透过中常委体系来去做发难，要求大家提案表决。在这样的状况之下，有傅昆萁的支持，未必会输体制外就说目前这个八德路这边的路权都被借下来嘛，所以到时候夜宿八德路也不是不能发生的所以到时候要抗议国民党的话，对于朱立伦来说是内外夹攻。国民党过去的经验来说，即便有这样的抗议，他们是个专制的政党，也不会有所改变。确定所有的体制内体制外的抗议都无效之后，我觉得郭台铭就有可能回头去跟柯文哲配对。对于整个郭台铭来说，正式提名并不是战争的结束，而只是战争的开始。郭侯两强厮杀，据传国民党秘书长黄健庭曾提议郭台铭弃选总统，改为列名国民党不分区立委第1名，希望直接把郭台铭送进立法院，让他成为立法院长做交换。这是非常荒唐，立法院的条条款款这么多，郭台铭是完全不懂。第二件事情，郭台铭的个性也不是调和顶赖，互相协调、互相沟通，他的个性是霸道总裁，觉得这就是侯阵营的 wishful thinking 完全没有可行性。对于蓝营党内挺郭挺侯两派人马相互角力，在公布总统征召人选后，党内是否将会出现火车对撞的惨况？国民党中常委沈智慧认为，征召制度如果没有公开透明，恐怕会造成党内2次分裂，呼吁用最新的民调平息双方支持者的疑虑。现在其实国民党内已经有火车对撞的状况了嘛，那明天确定征召之后，只是说确定撞上之后的损害会到什么程度这时候又是另外一回事。第一个，国民党会陷入火车对撞的内乱嘛，内乱期之后，如果还是没有办法顺郭台铭的意思的话，那他可能会去跟柯文哲结盟，然后开另外一台火车过来撞国民党。国民党最后将派谁披挂上阵，出战角逐2024总统大位？蓝营总统征召人选确定后，党内究竟会一团和气，还是走向分裂，备受外界关注。记者张文珍采访报道。